你看我看啊，太早了，唱的那二逼，喝酒不说了，家都找不着，来我家来了。哎，忘了，就回来就直接回这儿了。忘了，这你家呀？你这都一样吗？插嘴，寸土。不插，不插，不插。瞅你不翻边儿。饿了，不是你到我家啥地方，连吃带喝还得给你做饭，我是你家保姆啊，我是你家阿姨啊。饿了，胃难受。那你喝酒的时候歇着啥来着？胃难受。哎呀，那不都是客人吗？都啥客人呢？什么客人呢？啊，快点都饿了，别骂了，我该你的。吃啥呀？面条吧。面条。嗯。有面条。那有什么？有什么吃？啥没有？鸡蛋。不吃鸡蛋，吃面条。面条鸡蛋。行。吃面条鸡蛋。加点醋，多放点醋。吃醋？我发辣椒油，别放。不喝。不喝。哎呀，我不喝，肚子全是水，快点的吧，快点吃面条。爱你啊，拜拜，爱你。我妈下关面啥就好吃，到时候我找媳妇儿找一个下关面好吃。知道了，妈妈跑大儿，赶紧坐着等着吧，离了歪斜的喝的，快去吧，等吃吧。飞吧。好吃，该说不说，这手艺跟我妈有一拼了啊！哎，嗯，这个包里送你的礼物，看一下，嗯，你看看就好了。对，有一个蓝色小盒。